我叫尚九锡，我也是德云社的相声演员。我叫尚九锡，我也是德云社的相声演员。我叫尚九锡，我是德云社的相声演员。不是儿徒，也不是爱徒，但他却是德云社少数没有经历过三宝、扒过马褂、电视宣传就开了自己专场的相声演员，愣是从众多优秀的师兄弟中杀出了一条通往专场的路。这个人就是尚九锡。尚九锡原名尚文博，毕业于服装学院专业，但是毕业之后参加德云社九字科的面试，于2015年拜郭德纲为师，正式踏入相声行业。曾经他在替岳云鹏师兄助演的专场上自我介绍时，开玩笑地反复强调自己的名字，希望大家都能记住他，关注他。我叫尚九锡，尚九锡就是我，尚九锡这个名字属于我。你们打开手机关注一个叫尚九锡的相声演员，为自己的未来做一笔小小的投资，保不齐哪天我就火了。想想当初是来看岳云鹏的，却还白饶了个我，多划算。大伙儿微博关注你，对呀，对你有好处，对各位有什么好处啊？对他们好处可大多了。怎么呢？你看今天来了得有几千人吧？哎，有。我今天啊就得涨了几千个粉丝。嗯，那啊天天都演出啊，有个一年半载的，我这粉丝量是不是就上去了？嗯，证明我就火了，就成为明星了。但你们回过头来今天想一想，你们今天都是看谁来的？岳云鹏。哦，白饶一个我。嗯，多值啊。2019年的尚九锡成功做到了走进招摇组，实现了当年他说的话。尚九锡还有一件可以记入德云社史册的小故事，在封箱的舞台上展示才艺，他竟然唱了一首西班牙语的小黄歌，完全是在欺负师傅不懂外语呀。不过唱到一半的时候，师兄弟们都笑了，绝对有人听懂了。业务能力，听尚九锡的相声就好像被点了笑穴，一旦开始就再也停不下来，包袱密集，脑子灵活，善于模仿，博学多才。论老段子和基本功来说，他未必是德云社内最出彩的，但是表演时的包袱，无论是数量还是质量，都可以说是含金量非常的高了。无论底下坐的是年轻人还是旅行团的大爷大妈们，在让观众得到欢笑这件事情上，他从未让大家失望过。虽不是学表演的他，却在相声表演里学什么像什么。一次说了一个关于企鹅的包袱，现在只要一提起尚九锡，大家就想起那句行行好啊，谁给我点鱼呀、啊、一场无情的雪崩摧毁了我的家园呢、啊、绝对的深入人心。行行好啊，谁给我点鱼呀、啊、一场无情的雪崩摧毁了我的家园呢、啊、断头台来源，尚九锡台上包袱笑料很多，尤其是现挂多，脑子也灵活，所以经常有朋友说尚九锡太有意思了，我头都被笑掉了。后来演变成了尚九锡你还我的头来，之后九锡才有了断头台这个外号。这句话是有夸张的成分，但也证明了尚九锡的业务能力。所以千万不要看尚九锡，因为我怕你看过一次就想看第二次，看过第二次就想看第 N 次。逼疯搭档九锡魔鬼式的包袱，也只有九华能够应付的来了，换了其他人根本不行，就连队长夫人都得认怂。去年九锡和九两版的黄鹤楼绝对是经典中的经典，充分体现了九锡德云断头台的称号真不是白叫的。九两在台上从开始的放飞自我，到后期逐渐被逼疯了，经过九锡的洗礼后，成功的从时刻惦记下班变成了爱岗敬业。真是没和九锡合作过就不知道他孟哥的好啊。刘老根交换生这个称号的获封，主要是因为尚九锡啊来自东北，而且在舞台上时不时的展露二人转的特殊才艺，开场十分钟基本上处于自嗨状态，和九华没有任何搭话的可能，只能默默收拾桌子。在黄鹤楼这种传统段子中也是能加入小拜年的曲目，而且当年考德云社的时候才艺表演也是唱的二人转，所以说他是交换生一点儿也不冤枉。日落西山黑了天，那么家家户户把门关，喜鹊王我生分那么家叫五哥的方言呢，五哥兵威威海爱神阎王乱挥沙拦，大路断了行车来，那么小路断了行动来，下班你就坐一点没事朝总不撒欢呐，叫我扬鞭打鼓请神仙呐，哎啦哎嗨呀。舞台事故，他一直很害怕生禽类东西，有一场观众送了一袋鸡头，他被吓得脸色发白，在台上瑟瑟发抖，令人心疼。但当表演时他依然保持他活力四射的样子，真相却是直到深夜四点他才从惊吓中缓过神来，但他仍写了一则微博安慰粉丝说，谢谢大家的关心和问候，我缓过来了。如今发展
去年九七和搭档直接跳过了三宝和八马褂，开了个个人专场，八次返场，八次鞠躬，八次挥手，我们的九七已经成角了，之后时常在综艺活动中露面。今年封箱不但走了双人，还是到时出场，和何九华、张九南一起承担了主持人串场的工作。虽然没有表演节目，但曝光率很高，他们仨简直就像是在说群口相声，每一次串场都是一个完整的小节目，和正式的节目一样备受好评。在近期拍摄的团综《德云逗笑社》中频繁现身，可见德云社有在刻意的去捧他。不管是台上还是台下的上九溪都浑身散发着光芒，数年无闻，打磨一招，倾盆而出，博来众人数月欢笑。岁月方长，你在台上慢慢演，我们在台下慢慢的追随，只要你们开心就好，因为爱你的我们一直都在。好了，今天关于上九溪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我是德哥，欢迎点赞关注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德哥的厚爱与支持，才能让德哥在一个半月的时间里从一无所有到现在拥有40万粉丝，你们每一次的点赞与认可都是德哥前进的动力，谢谢你们让渺小的我有梦可做，你们的每一条评论德哥都会认真的阅读，并根据你们的建议去更好的选材和剪辑，德哥定不负你们的支持，制作出更优质的视频，或者你们想看关于哪位角的故事也可以告诉德哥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